北区疾管中心昨天电话通知花莲县卫生局，有一位家住台北，但是工作地点在花莲的花莲民众，上周五14号，那么假日回台北，到亚东医院去陪病他舅舅。那么他舅舅住亚东医院的病房，有2名护理人员确诊。他舅舅本身经过3次的筛检都是阴性，可是这位家在台北的工作地点在花莲的民众，14号晚上在亚东医院陪病，15号在亚东医院他觉得身体有点不适，经过采检是阴性，但是他的这个身体状况持续到18号再次采检，发觉是阳性。所以昨天19号北区疾管中心电话通知花莲卫生局，请花莲卫生局针对这位工作地点在花莲的台北民众去做疫调。那么我们昨天卫生局经过疫调，这位台北的民众工作地点是花莲的凤荣医院，他是护理师，他的食宿工作场所都在凤荣医院。那么以上周五14号他上台北去往前3天的疫调，他只有在5月12日离开凤荣医院到凤林火车站去换火车票，5月14日礼拜五他搭乘中午的火车在凤林上车往台北，那直接到亚东医院去陪他舅舅陪病。对这一个凤林荣民医院的护理师的个案，然后我们在疫调之后总共框列了47个人，那其中有病人18位，陪病家属2位，医师6位，护理师11位，护佐3位，照护员6位，替代役1位，总共47位。因此我们立刻将这47位做了我们的抗原快筛，那到目前为止那都是阴性。那至于这47位我们也送这个 PCR 和核酸检测，那目前在检验中。那所以整体来讲这47位我相信我们已经做了一个该做的检查，同时我们立刻将这些被框列的个案送到我们的居家检疫的旅馆做居家隔离那目前要隔离14天。那对于凤林荣民医院来讲，因为有医师护理师成为居家隔离的对象以及有些是居家检疫自主健康管理对象，但是不管是居家隔离自主健康检查也罢，那都是不能进到医院。因此在凤林荣民医院昨天跟这个赵院长跟张副院长做了很多的细节的讨论之后，那凤林荣民医院在这一个护理师所照顾的病房那把它清空。那对于他没有照顾的病房，由于护理能力不够，那我们也启动了让凤玉里荣民医院的护理师去支援这个我们的凤林荣民医院。那凤林荣民医院的急诊那目前是正常运作，但是他的门诊呢是全面关闭。那我想这个部分凤林荣民医院也做了非常适当而且适切的处理。那针对于在12号到14号这个阶段
那曾经有到过凤林农民医院的我们的乡亲，那请做好自主健康管理，